好，这一件呢，只能说因为妞妞瘦嘛，所以我穿起来真的没有那么好看。但是呢，如果你有波涛汹涌的话，基本上你根本不用像妞妞一样里面穿这个平口小可爱，根本就不必。好，然后这一款呢，它是也是弹力的面料，来，我先拉给大家看，弹力的面料，然后后背才这样美。好，来，后背是这样子。所以呢，我就自己加上了蕾丝小可爱。如果你平常不敢穿那么露的人，你就可以像妞妞一样。然后它比较长，有没有看到下面是网纱，非常非常的美。然后呢，这里也都是非常非常舒服的，非常舒服的。好，来黑色的部分，很多人买因为性感。然后刚刚说了，这个裙长是完全可以单穿。我们的外模172公分，它是直接可以单穿的。腰围全弹力的，屁股是散状的，它没有什么尺寸的限制。这个其实说真的啊，小胸部的也没有关系，就像妞妞一样可以穿平口蕾丝，或者是 new bra。大胸部的，请你直接穿 new bra， 不仅露胸又露背哦。它可以穿出每一个人都不一样的感觉。然后这一件的长度我觉得非常恰到好处，完全不短，也其实不用再穿短裤了，完全不用穿短裤，是直接可以遮到的。